大家好，我是雷师兄，跟我学养生，健康又轻松。今天呢，咱们来说说这个宝宝这个积食咳嗽怎么办？如果你家宝宝他没有感冒没有任何的感冒症状，突然就咳嗽了，此时呢要注意两种情况一种呢是这个肝气不舒引起的。第二个呢，就是积食这两种情况会引发咳嗽。这个宝宝的脾胃它一旦不运化了胃肠就会有积食。这些积食呢停在我们的肠胃里就像一个沼气池里边的垃圾一样发酵发热。但是咱们这个身体是有一个自保能力的。这胃肠里的湿热它不能老停留在我们身体里边但是会出问题的。这些热呢就必须要找一个出口那这些湿热怎么出去呢要么呢从下边出去就是腹泻便溏或者是放屁，而且这个屁特别的臭如果你下面呢它不出了，就会便秘，便秘了会怎么办呢就是这种情况一个大肠你不从下边出来，你就要从口里边出来。这种表现呢就会出现这个打嗝口臭还有就是咳嗽。原本呢我们这个咳嗽属于一个肺的问题，但是呢咱们说过这个肺呢它与大肠相表里，大肠堵住了便秘了，那么这个热呢只好由这个肺来排出去。而肺呢它又是一个焦脏不耐寒也不耐热，热来了就要出去，于是呢就咳嗽了。这时候的咳嗽一般是有痰的，而且是黄痰那宝宝积食这个咳嗽我们该选用什么药呢？我们可以选用这个小儿消积止咳口服液。小儿消积止咳口服液这个呢用起来是比较好用的可以一边化这个积食一边呢来治疗咳嗽。好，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